今天嘎嘎有胃口啊！有位粉丝宝宝说：“莎莎姐，你敢去四川吃爆辣火锅吗？如果敢的话，我每个视频都给你点小心心。”宝子，我不敢去四川啊，我在家里吃啊。哇哦，安排，先吃大辣椒啊！必不可少的，我的最爱还记得是什么吗？哇，红色的。哇，黄色的啊！哎呀妈呀，大辣火锅啊！看一下，哎呀，这个黄的，我的秘制小蘸料给你看一下，一大口啊！还是吃肉过瘾啊！哇，太香了！小动静啊！我的蘸料超级好吃，我超满足啊！给你们吃个爆头啊！哇，爆辣，绝对是爆辣！一口啊！哎，这个是什么？丸子之类的。这是虾排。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有人去告诉我啊！我真不知道这个是啥啊，不过好好吃哦。这是什么我也忘记了。里面爆黄。你们都是几点刷到我的？哇，再整一大口啊！你们涮火锅都喜欢用什么蘸料？分享一下呗。我的秘制蘸料也可以和你们分享哦。太满足了。肉，这个是鱼豆腐。再来个爆头啊！我感觉这个能有大米。沫啊！又是沫，大米的超级好吃。哇，好香啊！你们要不要看我吃爆辣八爪鱼啊？要看评论区告诉我。这个是蟹排，但是里面却没有蟹肉。欢迎大家评论区点菜啊！蛋蛋最多的那个我们安排啊！很想看我吃啥，评论区告诉我吧。小朋友是否有很多问号？